今天到朋友的店里面来转转啊，淘淘宝贝，看有啥玩意。他的东西现在还挺多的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选了这四件啊，给大家讲一下。第一个是一个刀马人的晚清的将军罐，小将军罐带盖的，这种是属于偏五彩的花片啊，带一点粉彩，偏五彩的花片，题材是刀马人，然后将军罐的造型，总体还相对比较完整，造型比较漂亮啊。年份是晚清的，大家买的多就明白啊。有盖的不是很多啊，主要是看中它这个盖子也比较好。然后我们把盖盖上来看一下啊，看一下效果。啊，这个还是蛮漂亮的啊，放在橱窗里效果不一样。第二件是一个康熙的花口人物盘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中间画的是四季花卉啊，梅花、兰花、莲花、菊花，内外都有花卉的画片，然后中心是一个学士图啊，有几个官员在这个中间在交谈，带人物的啊，人物花卉的这种花口盆，虽然有点零星的剥釉，口颜色总体品质还是比较完整的。像这个时期的，你看它这个修胎底足胎质都特别的润，特别的好。康熙这边也是清早期的一个盘，画的是如燕图，周围用描金做了这个点缀啊，这个三多纹的点缀，有佛手啊，有寿桃啊，有石榴啊，三多如燕纹的这么一个画片，这个也还行吧，我就挑了这几个啊。这些都是典型的外销尺啊，但是属于外销里面的精品，去还可以擦擦，把它弄干净点。我们还淘了一件利件啊，皇帝开窗人物的一个胆瓶啊，上面它是用这个红漆木做了一个莲瓣的一个盖子，这个是做了一个莲瓣的造型，这个还比较有意思啊，看没啊，用一个木头做了一个这种盖子，然后晚清铜制的胆瓶，这种造型还是比较特别的，比较好的一个品种，上面有些许的吊彩，好吧，就这么一个东西，我们就把它检查一下品相，这几个都还是挑出来比较喜欢的品种，还蛮多东西。我们偶尔也会过来转转，淘淘他刚到的一些好用的物件，把它选出来啊。今天就收这么多，打包拿走。你喜欢的、合适的价又不容易啊，且新且珍惜，大家可以在后续我们直播里面给大家做分享放肉，详细讲解啊，希望大家到时来参与。拜拜。